好，欢迎收看这一期的名表小作品，我是杰森。今天还是潜水表，并且这个来头可不小，劳力士著名的海水系列。这个系列中的每一款表，凭借着卓越的防水性能以及独特的豪式结构设计，受到了众多钟表爱好者的追捧，成为了许多人理想中的腕表选择。玩劳力士嘛，必然是绕不开运动潜水款的。劳力士的潜水腕表有三个系列：1953年的潜航者，也就是我们耳熟能详的水鬼系列。防水深度300米，已经可以完全满足我们的日常使用了。后来的1960年的海水型，俗称小鬼王，防水深度1220米，这就有点夸张了呀。更多的是对于自家制表工艺的一种炫技。然后是2008年的深潜型，嘿，也就是真正的鬼王，防水深度来到了3900米。我勒个去！这个防水级别是水鬼的13倍，是海石的3倍。我觉得按正常来说，你肯定是用不到这个深度的。而且这个3900米是劳力士对于自身保守的标准，只发挥了75%的实力。超长的状态下，实测的深度能达到4875米，就是这么夸张的一只表。那么我们就来细看一下它究竟如何，到底值不值入手吧。在外观方面，其实从正常的交涉距离来看的话，它和普通的黑水鬼差别也并不大，但是一离近了，你就会发现它似乎比我们常见的潜航者要壮很多。外观延续了传统的元素，盘面的布局也是遵循传统，品牌辨识度极高，表径从水鬼的40毫米直接扩充到了44毫米，实测厚度来到了17.2毫米，非常的夸张啊。拿在手上有一股明显的压迫感，搭配陶瓷铂金的刻度外圈，还有20毫米可调节的延长表扣设计，背面的底盖是5级钛合金，国内也称 TC4， 性能强悍，硬度高，重量轻，关键是防辐射性能特别强。表径的厚度加强到了5.5毫米，内置钢环圈、Y 型柱，钛合金底盖形成了一个超强的抗压系统，可以让手表上中下紧密的联系在一起，能够抵抗深海下带来的巨大压力，避免挤压变形导致损坏。与水鬼的稍微不同的地方是，表扣不是通过表带卡扣折叠固定，而是巧妙地运用表扣盖设计的深凹槽装置，在保险扣固定的情况下，卡扣能够牢牢地固定，不存在脱落，同时提供20毫米的伸缩变化，这一点确实很不错。盘面细节没有做大改动，时针是品牌特有的奔时针，分针是践行针，秒针做得很细长，并且在尖端带有一个圆点荧光涂层，配合到时标在夜晚有着很强烈的夜光效果。因为整体表径的增大，盘面其实没有做得更大，把盘面到表圈的中间做了一条亮银色的金属圈用来过渡，这个在水鬼和小鬼王上是看不到的。12定位下方品牌 logo 和字符，6定位是深潜型系列的字符与最高的防水深度，3定位日历窗口黑字白底，但是它少了一个气泡眼啊，这点是个遗憾。这款表的整体风格做得太硬核，太有力量感了，属于那些追求个性新颖又不哗众取宠的劳民们。在观众朋友来到它的背面，可以看到后盖使用的是密底工艺设计，与表壳一起保证了腕表非凡的防水性能。后盖上镌刻有这款劳力士腕表系列名称以及3900米的防水深度字样，独特极具辨识度。搭载了3135自动机械机芯，动力储备48个小时。3135作为劳力士最基础的机芯，堪称大三针机芯之王，其稳定性毋庸置疑，走时精准可靠，得到了很多人的赞誉。经过了25年的发展，其依然是机芯中的王者，也是劳力士现今最基础的机芯。接下来是实际操作，右侧表冠调整时间和双链，逆时针转动旋出解锁，直接转动是双链，拔出第一层调整日历，只能单向调节，拔出第二层调整时间。接下来是称重环节，通过实测可以看到，这枚劳力士深潜型的重量是206克，有点夸张啊。实际的上手效果，这扑面而来的压迫感，我17的腕轴感觉是驾驭不了的，这个重量这个厚度拿来健身都够了。不要奢求有什么舒适感，不是你在戴表，是表在戴你，这个环节没得分。很关键的环节，像是这种6定位不带皇冠的老款鬼王，它的工价是9万多，目前二级市场行情大概6万多就能拿。如果是新款带皇冠的126660黑盘的话，行情就要到8万了，就等于是不到黑水鬼的预算，你就能拿到顶配版的大鬼王，还挺香的。在后续方面，劳力士鬼王的基础包膜费用预计一次在1000左右，3900米的防水深度
大概率人没了，表还在。总的来说，超强的性能、精准可靠的走时、动力储备、抗震、防磁以及方便使用等方面做了进一步的提升。行情目前在劳力士潜水表系列也算是垫底的存在。为什么会造成这种局面呢？受众人群太窄了，也就只有身材魁梧的大哥，哎，长得圆润一点、有一定吨位的表友才能够很好的驾驭吧。相信看完本期，你对于劳力士的鬼王又有了一个新的了解。那么如果说你有60000多的预算要选一只潜水表，会不会考虑这一枚劳力士的鬼王呢？可以把想法留在弹幕或者评论区。关注杰森玩表，带你看遍顶级名表。我们